好，来，乡亲继续要来看这个桃园的相思命案，来害死着3条的人命。这嫌犯逃走转去泰国，嘛，互死刑的议题各方提出来讨论。讲方判死刑确定的死刑犯邱浩顺来提出着申请主张连审条款违反着宪法。啥是连审条款呢？就是判死刑，也就是判无期徒刑，搁来上诉的案件，伫个审理的时阵，也是会甲这个案分予原本承办的法官。但是这个连审条款已经来违反着法官随机分案的原则。即卖宪法的法庭当咧审理，到时阵若是确定这个连审条款违反着宪法，安尼目前38个死刑犯就会当来翻案，就会当来逃过死刑。这是要叫受害者的家属安怎接受呢？这是执行庆国的声，台湾有38死刑犯等待执行。即卖听讲，因有一线心机，因为本来实施真济年的连审条款是指刑事甲判处死刑无期徒刑再上诉案件，伫审理时，共款是分案予本来承办法官。违反随机分案的原则。实际上，现在的大法官会认为，过去这样的内规本身可能是会有违宪的问题，也违反刑事诉讼法一个很重要的原则，让法官法定，让每一个这个被告，他都有权利受到不同省级利益的保护。犯律证掠票案、女保险员分尸案被判死刑确定的邱浩顺，就主张连审条款违宪。宪法法庭已经并案审理，若是审理确定违宪，那呢包括邱浩顺在内38名死刑犯，拢可能得到非常上诉、重新审理机会。那审判确定前，恐也必须要随释放。重新审判的过程当中，这些被告因为已经没有一个最高法院的有罪判决确定在，那他是不是要马上先当庭释放？我们认为说，如果大法官确实有这样子的想法，恐怕也要先将相关的配套措施处理好，否则的话，恐怕会造成社会的动荡。一旦判决违宪，社会大众唔那人心惶惶，而且这些死刑犯拢被关超过5年，未来若是翻案，甚至有可能申请刑事补偿。重点是调查期间重新得到自由，搁伫社会上拍拍走，犯下重大刑案，最后有可能逃过一劫。连最高法院今年3月份拢无愿意废除连审条款，宪法法庭甲执政党强调的宪法意识甲人权立国。有可能和这死刑犯杀人免赔命。华视新闻看起来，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